我没事，起来活动活动。随你，身子是你的，梦也是你的。你也爱着我生活，我是你。 还是不熟悉吗？做什么？我只是看你脸脏了。我自己来。我来吧。 这是什么药？味道很奇特。这是华胥特有的药方，苦，但治伤极好。怎么了？我好像没受太严重的伤，真奇怪。那天以为自己要死了。你体内有股神奇力量，治愈了你身上大部分伤势，应该。 是古神那时教给你的先祖力量，那真必须好好感谢古神了。司空云，原来你是手纹持有者。手纹持有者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施行绝地天通时，华胥人与轩辕氏专虚地为了缔结阵法产生出的手纹。 当传承手纹的华胥人或轩辕后人运用自己血脉中的力量时，手纹便会伴随力量显现。他们是某个强大封印的关键，甚至可能影响天下。沐月，你说的手纹跟血脉，难道跟凤玉说的天之血脉有关？ 这不是天之血脉，我说的是你跟我背负的责任。责任。总之，你只要知道，手纹很重要。还有，别死。怎么这么多谜团啊？不过，最大的谜团，应该还是。 对了，那天后来，我们究竟是怎么脱险的？阿小和我说，是甘盘护送我们至此，但我不认为甘盘他们拥有足以对抗那个人的力量。那日后来，我召唤玄涛几里的魂灵帮忙，击退了青鱼他们。随后，甘盘率兵出现，护送我们至此地。可是，那几中的魂灵不是对你？ 已经不重要了。那跟着我的奇妙荧光，似乎专克他的力量。虽然无法御使他，但他却总能在我危急之时出现协助我。而且，他散发出的气息，好熟悉。好了，喝吧。这要是…… 给我的，不然还有谁需要？沐月，谢谢。顺手而已。 药喝了就回去吧。怎么，还有事？我只是在想，那日那个青鱼，他害了青梅，害了族人，还把这件事。
当作一场好戏看待。暮云，他当真是剑木化形之人？我不知道。不需辩好，因为我绝饶不了他。他所用的琴，为何有那种魔力？当时我不过是听到了琴声，不知为何，身体突然就不像是自己的，一点都不受控制。那种从心里发冷，仿佛与身体分开的感觉，令人不想再经历第二次。有这样可怕的魔气，要怎么样才能打败他？他所持的那把琴，的确是伏羲琴。伏羲琴本来不是那样可怕的东西。以前阿巧不是讲过一个伏羲爬剑木的故事？伏羲琴就是那把琴。为何如今变成被歹人利用的武器？我不知道。记得伏羲琴是施行绝地天通时列阵所需的神器之一，当年神器完成使命后四散而去，没想到竟被他们找到了。如今青鱼持有上古神器，恐怕不是好事。他对司空鱼有敌意，对阿巧有所筹谋，日后就算我们不找他，他也极有可能会来找我们。到那时候又该怎么应对？究竟有什么目的？会不会我来到人间也跟这件事、这些人有关？难道真的没有对付青鱼的方法了吗？暮月，我突然想到，说不定有法子能摆脱琴音控制。上次我不就暂时挣脱那邪术？上古神器伏羲琴的能力，除了施术者无人能及。司空宇，你是如何做到的？当时的事我已经有些记不得，但我记得那时心里有股意念，要我绝不能放弃，一定要守护重要的什么？忘了。司空宇，青鱼对你似乎有很深的仇恨，我希望你尽量避开他。不，我不能答应。我说过，为他我饶不得。为了死去的村人、阿娘与青梅，我一定要对付那家伙。我方才说别死，不是开玩笑。现今若另一个守文持有者死去，事情会变得更复杂。变得更复杂，会影响你返回天上的华胥吗？暮月，如果你还不想说，那我就不问。我去跟凤玉他们讨论冰封天湖的事了。我也去找凤玉他们吧，看接下来该怎么做。喂，从探子调查回报可知，有群行踪不轨、意图不明的羌人与青衣之人同行，四处袭击大小部落。幸存者口述，这群人出现时会伴随一阵诡异琴音，接着幸存者便失去意识。等幸存者醒来，将发现身边人已死，死者面容枯槁，双眼无神。那青衣人必定是青鱼，他们没有特定目标方向的胡乱袭击，
使人就算想防范，也不知该从何着手。近日商都方国纷乱又起，商国境内亦突然遭遇洪水袭击。您似乎另有挂心之事，可否告知老夫？我在祭神祠里听古神说到绝地天通，内心相当疑惑。数日前飞鹰传书，我请师父查有关绝地天通之事，是否有所斩获？这是老夫自古籍残片线索中发现这块石板，经上下文揣度，这图文应与绝地天通有关。这会不会亦与传说中的天之血脉有关？王子何出此言？我与古神青云儿都听闻轩辕后人一词，他们一提到有雄士颛顼等，似乎都与绝地天通相关。轩辕嘛，应当是指轩辕皇帝。记得以前曾听师父说过，轩辕皇帝便是源自有雄士。是，有雄士、轩辕皇帝、颛顼皆为一脉相承，夏国先王与亦然。老夫突有一想，或许天之血脉并不如吾辈推论为夏氏之后，而是轩辕皇帝之后。夏氏不就是轩辕皇帝的后人吗？其中有细微区别，轩辕皇帝之后不一定是夏氏，亦可能流落民间。流落民间的后人，若是这样，木月曾说天之血脉并不存在，便是蓄意隐瞒。幸好王子并未全然相信木月姑娘所言，而另以飞鹰传信给老夫继续追查，此图文或许便是取得登天之法的关键。听师父这番话，莫非对于登天也有了把握？若真如此，我们可要尽快采取行动。那个青鱼似乎也同时在寻登天之术，一直在角落沐月与他们行动。老夫明白了。话说回来，那群异族人煽动战乱，直指商人，并非正统。他们之中是否亦有人拥有天之血脉？不是他们。为何王子如此笃定？我只是猜测，日后确定了再与师父报告。老夫这方亦会继续追查下去，或许此番改从轩辕皇帝后人下手，更能有所斩获。不过在下世之前，共主之位既是由禅让而来而非血脉，不知上天又要如何认可。关于禅让一事，是否可请师父一并查索？王子提出的疑问极好，老夫亦将加以详查。总之，眼下已知登天一事与建墓有所关联，而木月姑娘来自天上华胥一事，却出乎老夫意料之外。但这更加证明吾辈登天一事并非妄想，他是吾辈上天的绝佳机会，必得把握。但诚如您所述，木月姑娘所述关于天门之事，吾辈亦不得尽信。至于先前所提水患一事，
大人，您的意愿是？我会去下邑看看。登天之事固然重要，人民生命更是迫切。凤玉，我们何时出发前往天湖？关于此事，计划可能有些更动。我希望先前往下邑处理水患问题。日食之日不是快到了？在天人眼中，只有让自己重归天界才重要，那些凡人能否生存似乎都不重要，是吗？怎么了？司空兄弟，您醒了，太好了，也不枉天人的悉心照料。您，我来问问，有什么我帮得上忙的地方？您才刚醒，还是再休息一阵吧。更何况，我怎敢劳您大驾？怎么了？你平时不是这样的呀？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吗？跟我们说吧，不要自己一个人承担。没事，开个玩笑罢了。司空兄弟，抱歉。因为眼下有商国领地现况堪虑，王子一心担忧人民安危，不免心绪不稳，还请。没事，我没放心上。夏邑？是，夏邑近日堤防决堤，屋舍损毁，人命消逝，作物败坏，民不聊生。王子有必要前往视察，无法视而不见。老夫尚有要事交办，先行告退。若我大商能有天之血脉，百姓就能不受这些灾害所苦。根本就没有什么特殊血脉受到眷顾庇护的事，因此别迷信了吧。拥有守文之人必须担负庞大的责任。这守文与凤大哥说的血脉真的没有关系吗？他到底有什么好处？要是真的这么好，为什么有熊村没有受到上天眷顾，反而遭受全村被毁的命运？恕我迷信，但这就是商人的一部分。也许你们异族人无法懂鬼神对我们的重要性，但我们连治国方针皆必须按神的旨意而行。有人说人力就能改变一切，但为何各地仍有水患？就是因为人无法掌握的事物太多，才需要天神的安排。不过这些天人和拥有天命的后人不会帮忙。我去看看他。古神所说的时刻快到了，眼下若不能尽快取得芥末原身之木，违反华胥一事恐怕遥遥无期。但是若我能发挥力量协助援救人民，未尝不是件好事。这人间跟我一点关系也没有，从什么时候开始我竟摄入了这么深？真的是在人间待太久了，胸中这沉痛。吉阳姐姐，这就是你一直努力压抑着的东西吗？
你来了。你听，我弹的曲子是否比三年前好？回环往复，幽微曲折，情意真切，余音不绝于耳。哼，有你这位专区第钦点乐师的评价，我想我的琴技当真不差。青鱼，我……你是为绝地天通的事而来。主上为苍生所苦，好不容易才找到可以杜绝祸事之法，如今神器皆备，就差将华胥国土送往天际的力量。青鱼，可否请你帮助主上？你可知道这个请求所代表的意思？你明知我若以精元力量助阵法施行，对本体损害异常，却仍请求我要为了苍生，为你的主上如此牺牲。你明知一旦对我开了这口，将可能永远失去我这个朋友，却仍然开口向我请求，你究竟把我对你的情谊置于何处？为了主上，我别无他法。该说你是无情还是有情呢？我答应你。谢谢你，青鱼。别道谢，你为了你的主上可献上一切，为你我又何尝不是。事成，我要杀了他！我要杀了他！你想走火入魔吗？静下！能亲手结束那轩辕后人的性命，那毁我精元之人的后代。哼，原来轩辕是后人出现了，难怪你如此愤恨难平。不过不管你之前与轩辕是有何过节，如今情势所需，不许你杀了那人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那人本身生死与我无妨，但他若死，他的手纹将会在其他拥有相同血脉的人身上出现，届时又要重费一番寻找功夫。昔日我族煽动商人对抗夏人，掀起明条之战，尽杀轩辕血脉之人，却仍无法撼动结界分毫。此事难道你不记得了？残杀一人与颠覆世间，选择何者？答案岂不明显？我要他们万劫不复。哼，痛吗？谁叫你一见他们就什么后果都不顾？痛才好，这么痛，报复起来
才更深刻。你眼下赖伏羲琴神器之力为生，施术过量以损及自身，当时圣主都已现身，若及时收手亦不会重伤至此。小看我族圣主之力，你是自讨苦吃。既说好让我族从此登上天门，取得神力，报复苟活于世间卑鄙无耻的泥人们，你可别在此时毁了登天的关键。笑掉人大牙，这种话你也说得出口？你那圣主到底是帮哪一边的，竟然这样伤我？圣主受限于魂灵不全，感应不出我等气息，才会被那女人所控制。待破除所有镇压圣主魂灵的封印，圣主必能回归我族，重掌霸业。看你说的自负，原来又有一处封印解开，夺回武魂吗？哼，不仅如此，我在那封印之地还取得了一物盘古斧。啊，果真是盘古斧，许久不见，真怀念。那你拿这把神器究竟作何用处？据闻盘古斧的功用之一是能劈开各空间的阻碍，反正我等所解放的圣主魂灵仍有残缺，此时贸然与玄涛脊中的魂灵相合，将被冲散，前功尽弃。终有一天我会取回玄涛脊，助圣主完成大业，暂时就让他们持有玄涛脊吧。总之，华胥后人与轩辕后人，此二人与圣主封印极其相关，事已至此，不容许再多生变数。施行大计的日子就快到了，当务之急是尽快让你真元恢复。我已派人前往冰封天湖，替你凝聚天地精华，以恢复真元。哈，这还差不多。对了，我安插在商人身边的探子如何？那商王子也是一心想登上天门，使天界认可自身血脉，这难得的契机何不好好利用一番？好，就这么办。不过我要是你呢，就会多注意那华胥国的沐月，他和我一样不知何故再现人间，若他不能为我们所用，怕对计划将是不小阻碍。华胥国沐月再现人间，难不成是那日我们利用神器相应之法，破除天外华胥国的隐遁结界所造成的白光异象，是他？相应之法不是呼唤神器之术吗？怎么也能传递人？哼，不管如何，为了圣主的霸业，就算是圣主救时，我也不会心软，更何况是圣主之敌，凡碍我族复兴大业者杀无赦。昨天凤大哥和木月不欢而散，后来又持续商议至深夜，不知道是否有所结论。我们去看看。阿娇，快！啊，司空大哥，你在做什么？
我在看天呢。司空纳科，王子和我说，华胥国在天上。你说，木叶姐姐是不是跟我们不一样？难怪昨日看你与木月之间有些生疏，原来是在介意这些。我也不是介意，就是说不上来，总是在想着木月姐姐她会不会是神话中那些神人、天人之类的存在。不管她的故乡是在天上，还是在地下，她是神人，还是天人？木月就是木月。司空大哥，你的口吻怎么这么像木月姐姐呀？也是，我在意这些做什么？就算真是什么神人天人，木月姐姐也还是那个温柔叫我阿巧的好姐姐，这些都没有变，那我也不变。哥，你觉得住在天上会是什么滋味？木月曾说，族里只剩他一人，若他返回故乡，就要一个人守着这片广大的天空吗？喂，早。王子大人早。先前一直隐瞒我的真实身份，在此向各位正式致歉。我本名子昭，为大商王子，因商事饱受内乱所苦，父王为了让我在民间避难且接受磨练，一取我原本姓名，送我于甘盘师父门下学习，增广见闻。但各位可以不用拘谨，一如从前那样称呼我凤玉、凤大哥即可，或是凤哥哥。凤大哥，木月，你们已经有所决议了。我已与木月姑娘商议，接下来会先去商国领地下邑勘察水患情形，尽力帮助人民。总之就是这样。我还以为水患的问题很严重是吗？夏邑是我商国防御一个重大缺口，去那里查看情况如何，也是为了避免让其他方国由夏邑突破入侵商国。不过古神说的日食之日真的没关系吗？木月好像有些变了，我虽然很想早日找到剑木解决那青云，但去夏邑是木月的决定，我应当支持他。就像那时我独自留在一空无一人的村里，他伸手助我走出困境一样。没事，既然都决定了，那就一起走吧。好，木月姐姐你放心，等夏邑的问题处理好，我会更努力帮你回乡的。木月姐姐。好。夏邑在东南方，有些遥远，要行经一大段黄土河谷，我们在此处准备一下，就往夏邑前进吧。Thank you.